上午10点了，朋友们，起床了。昨天晚上这里还行，一点都不吵啊，也不冷。哎，锁门。10点了，咱们该去吃饭了。哇，我昨天晚上这个窗户没关吗？我了个乖乖，不对吧？哎呀！10点了，走了，咱们去吃小碗菜。蒸菜就是牛羊蒸菜，骑上咱们的电动车，大概3公里。哇塞！马上就到了，朋友们，旁边发现了一家这个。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不是小碗菜，我查一下，在这个外卖平台上面查一下啊，看他卖的是什么菜。如果是小碗菜，就在这里吃吧。哦，老牛气。哎，他这个也是，哦，不是，他这个卖的有点贵啊，他这个贵。咱们继续向前，马上就到了。到了啊，小碗菜就在这里。那南瓜吧，冬瓜那南瓜多少？微信收款11转城西。兄弟们，开饭了！饭了，兄弟们。逛一下，这个吃饭的地方旁边就是个小区啊。其实在这里租个房子也不错。看这里很多房子可以租，像这些上面都有单间，什么双人间啊。现在不知道什么价格了，很多年以前我也租过。哎呦！这里面有很多小区啊，这是一个很大的长沙的一个小区，里面住了这个很多住户。这个大坡，昨天晚上从这里上去嘛，这里就打滑，呀，推一把，推上去，哦，呀。
哇塞！哎呀，休息一下好了呀。兄弟们自己去吃啊，真便宜啊！你们知道昨天晚上叫的那个外卖花了多少钱吗？就是同一家今天吃的这一家，昨天晚上花了30块钱，今天只花了11块钱啊，太实惠了啊！今天玉区来跑了4公里，不是，应该是8公里吧。看来这个不过今天的菜也没昨天好啊，今天没有肉，一个冬瓜，一个南瓜，自己去吃是真便宜啊！今天上午也没什么好菜，下午看去哪家吃吧。这风景真不错，又没什么人这里。到家了。又是一个休闲的夜晚，我还在这里，好安静啊！我现在此时此刻坐在凳子上看外面的风景，太惬意了。我没有开灯，看外面的这个风光带，那边是一条那边应该是那个桥，亮起了灯。今天上午不是从那边去吃那个外卖吗？应该是那个大桥啊，太惬意了，真不错。这里确实适合发呆啊，一个人发呆呀，在这里消磨时光，真不错。现在外面的风大，我就不下去看风景了，坐在车里面看也蛮惬意的。看一下我的车子的右边是这样，右边住了一户人家。